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台北说电话，我是主持人陈美秀。5月9号中午12点，有5艘中国海警船、7艘公务船在廖罗湾水域出入，台湾派海巡艇监控。接着下午3点，又有7艘公务船及3艘渔船出入大二胆水域进行海上操演，这是首次中国海警船、公务船、渔船进入禁限制水域。海巡署发布新闻指出，大陆作为严重破坏两岸和平稳定及航行安全，显示对于大陆的强势作为，海巡署已无力回应。在这里，我们要请问一下友华兄，台湾海巡署先后派6艘改盾级的巡航舰监控，却无力阻挡大陆海警船、公务船、渔船进入金门水域，这是从5月以来大陆的第4次强势作为。请问友华兄意图为何？友华兄，谢谢主持人，各位观众，大家好。昨天台湾5月9号，他发布了一则消息，就是讲到了中国大陆的海警船、公务船、渔政船加上渔船，总共12艘次。分中午12点、下午3点，分别进入了金门廖罗湾水域，就是金门的南方水域。那其次，下午3点，从刘武店航道出来的渔船，包含海警船，直接穿越了金门的防区、大二胆的防区。那从这一些事实来研判，大概有3个重要的讯息。第一个重要的讯息就是说，中国大陆的海警船首次在廖罗湾高速航行，非但是高速航行，而且穿越了金门的水道。这个是让台湾海巡艇非常紧张。台湾海巡艇虽然也派出了船舰进行监控、广播驱离，但是中国海警船还有公务船，甚至于渔政船理都不理。这个时候，台湾海巡单位就发布新闻，严厉谴责中国大陆海警船类似的作为。这个是第一波。第二波就比较严重。第二波是结合了3个航道，刘武店航道、金烈水道，然后穿越了金门的防区、经防部的防区，从大二胆水域直接过来。这过去是很少见。那更让海巡感到讶异的，就是说这些海警船到了最后，就是向东回旋回港口。各位就可以看得出来，这一次中国大陆的海警12艘次频繁进出廖罗湾水域，果然被我们事先预判到，就是随时可以做一个封锁的动作，让金门只保留一条航道。这一条航道就是金烈水道，金门跟烈屿之间的水道，它没有进入。那其他周边水域，从围头湾到厦门港，再到漳州湾，这个整个环形的包围圈已经形成了。那过去中国大陆的海警船很少在金门的东部水域出没，它主要的原因那个地方岸石暗礁比较多，所以它很少进入到这块水域。但是这次返航的时候，它用一个包围圈，除了北部区域叫做北部湾以外，就是金门北部靠近大灯岛那个地方，这一些因为那个地方的水比较浅，不适合大型的海警船活动，所以各位看它顺时钟这样子绕了金门一圈，你就可以看出这个问题的严重性。那第二个，海巡纵然广播驱离，但是你100吨碰到1000吨的，那你怎么驱离？你只有吹哨壮胆。那第3个，这显然它的政治意图就是说，金门事件已经届满3个月，希望台湾能够给他一个合理的交代。所以我们不要小看这一次中国大陆12艘次的海警船、渔政船、公务船加渔船，这些船只的搭配进行海上操练，随时有可能封锁金门。主持人，谢谢友华兄的分析。那我们想追问一下，这是大陆首次穿越金门大胆水域进入廖罗湾，是否暗示大陆有执法的决心，以对金门214事件给个交代？友华兄。
当然，这一次从刘武店航道直接进入到金门廖罗湾水域，那过去是从外面走，那这一次是从中间突穿，中间突穿刚刚好是介于烈屿、大二胆3个地方的水道。3个地方它直接突穿的时候，它说明的一件事，可以把烈屿水道，就是金烈水道完全封锁。这个是过去没有见过的，过去都是贴着防区的边缘走，这次是防区2个小岛烈屿是在这边，大二胆是在这边，它直接突穿，直接突穿。请问你陆上敢驱离，你海上能够驱离吗？那完全不可能嘛。既然不可能，你只有看着船只在你的防区内出没。那当然，过去经防部都有一些应变的做法，但是这一次火炮射击被停止了，是美国的压力。另外一方面，你又眼睁睁的看船只从你前面经过，再一方面，它是卡住了金烈水道跟廖罗湾之间的连接。那请问一下，中国大陆的意图就是要金门214事件，你给我一个说法了。这个讯号已经非常强烈。那这个讯号我们可以说3点吧。第一个，大体什么时候交给我们？你调查完了，你要交给我们，现在还放在金门殡仪馆。第二个，对于家属的要求，道歉、抚恤、赔偿，把事实真相公布。现在台湾几乎是以一个摆烂的态度，根本不管这种事，反正已经过去了，我就看你怎么样。那这次中国大陆它发出了强烈的讯号，上次已经1次了，台湾置之不理。那这次是第2次，那是不是到了第3次，台湾才会回应？这个就要看海巡的态度。那第3个，关于金门214事件，截至目前为止，台湾没有公布任何东西。当然，你说记者会我们谈过了，我们不谈。就是说，你调查到了今天，你应该公布一些有力的证据。各位看看，中国大陆跟美军在南海，每一次并航的时候，美军都会把照片、影带，然后说明稿，通通一下子他就刊登出来了。那为什么台湾截至目前为止静默不语？现在中国大陆他怀疑的就是说，难不成这个214真有猫腻在内？如果真有猫腻的话，你也应该说明清楚嘛。所以，中国大陆这是用很强硬的手法，它接连2次发出重要的讯息。那尤其这一次是首次，渔船、公务船、海警船，包含渔政船，4种船型的搭配，就在你周边水域进行海上操演的时候，台湾如果看不懂的话，那我也无话可说。主持人，谢谢永华兄的分析，相关议题我们持续关注，谢谢。